谁能拒绝在睡觉之前刷上一集解压有趣的荒野建造呢？它是深夜失眠者的福音，看完保证你能美美的进入梦乡。赶紧拿好你电量70%左右的手机，并找个最舒服的姿势躺好，一起来观看这个解压的过程吧。今年40岁就早早退休的阿旺，为了清闲的度过自己的晚年生活，选择孤身来到野外搭建庇护所。他挑选了一块较为平坦的空地，用细线大致规划出地基的大小。可以看得出来，将来木屋的面积不算大，但足够能满足阿旺一个人生活。初春的地面略微的湿润，这让阿旺挖掘起来并不觉得费力，但长时间的弯腰驼背让他不得不坐下来舒缓一下他的腰椎，刚好能稍微补充一下体力。简单休息过后，他又投身挖掘地基的工作当中。忙碌的时间总是过得很快，阿旺赶在天黑之前收集了一些柴火，这样能在漆黑一片的森林为他提供一些光亮和安全感。黑暗的环境并不让他觉得窒息，反而他十分享受独属于夜晚的那份静谧。今晚只能在白天搭建的帐篷凑合一晚。好在昨晚没有发生任何的意外。镜头再次给到阿旺的时候，土坑的深度已经快要和他齐高。等到基坑挖到预期的深度，接着他收集来一些原木，对一些歪瓜裂枣的树胸简单的处理后，就可以对树胸进行碳化处理。刚好趁着碳化的空隙，阿旺在基坑的角落处挖出预埋立住的土坑，现在就能把树胸插进去，并且牢牢夯实周围的泥土。接着阿旺在树胸两端都处理出凹槽，这样就能顺利搭上去作为屋顶横梁。其他的部分也是如法炮制，有了先前的经验，因此这并没耗费他太多的时间。对于原木之间的连接方式，阿旺选择打入这种18厘米的铁钉，相对于榫卯结构来说，这能节约他不少的时间。完成木屋基本框架的搭建之后，终于能坐在摇摇床上，像个孩子一样撅着贫嘴，享受着劳累过后的惬意时光。看着眼前几根木头搭建起来的框架，其实在阿旺的心里早就已经有了家的样子。接着他又收集来许多的原木，当然还是免不了对他们一顿修理。这些原木是用来搭建庇护所墙壁的，不过在正式搭建之前，阿旺还要用防水布铺设在基坑壁周围，一方面能防止沙土滑落进来，另一方面也能防止雨天庇护所被潮。接下来只需要用原木不断的垒高，中途还要用沙土填满之间的缝隙，只是没有任何的帮手，这让阿旺搭建墙壁的效率并不高。好在他有足够的时间和毅力来支撑他为自己的小家努力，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阿旺的家会变得温馨和惬意。可是让人感到烦心的事情，就是由于最近我家里总是断电，搞得我更新频率都变低了。想找个师傅上门检修，但是一直没找到合适的。还好我朋友这方面有经验，他告诉我对比了好几个平台，还是58同城维修效率高，线上预约，随叫随到，修不好还不收费，专业维修师免费上门，先检测后报价，价格合适再维修，透明又放心。而且新房交房、开荒保洁都推荐58，从开荒到入住一条龙服务，超省心，事事可成58同城。在阿旺的不懈的努力之下，终于完成了庇护所3面墙壁的搭建。森林地面有许多随处可见的野果，能给他带来味蕾上的惊喜，而且还能补充人体所需的维生素。每次短暂的休憩过后，阿旺总是会元气满满，然后全身心的投入庇护所搭建的工作当中。这些被修理平滑的原木是后面用来作为地面枕木的，不过在铺设地面之前，还需要铲去地面多余的沙土，然后就可以把枕木铺在地面上。等到所有枕木均匀的铺好之后，就可以把木板一片片的铺在上面。这个过程并不是那么复杂，也并不会耗费他太多体力，但需要阿旺把每一块木板都铺设到位。累了的时候就直接坐在地上休息，吃点好吃的补充一下体力，顺便欣赏一下森林的美景。简单休息之后，阿旺接着把剩下的地板也铺设完。但由于还缺少一些搭建木屋所需的装备，因此阿旺还需要去山下的五金店购买一些材料回来。次日清晨的阳光透过树叶的缝隙，洒落在西伯利亚森林的泥土上。阿旺也是赶早就来到了这里。虽然眼前已经搭建好了木屋的基础框架，但他今天仍然有许多事情要做。这次他从家带来了许多的装备，包括这种 PVC 材质的通风管，只需要在原木上砍出凹槽，然后再把通风管安装进去，这样以后就不用担心缺氧的问题。等到墙壁垒高到足够的高度，接下来则是屋顶的搭建。得益于森林丰富的枯木资源，这让阿旺没一会功夫就收集到了许多这样等粗的原木，将它们均匀的平铺在上面。虽然是枯木，
但满足阿旺在上面唱跳还是轻松拿捏，所以根本不用担心寒冬的大雪压塌屋顶。用铁钉固定好屋顶一半的原木后，阿旺开始组装买来的便携式壁炉，其安装起来也是十分的简单。为了保障自己的人身安全，阿旺还在屋顶靠近烟囱的原木上都装订上这种隔热锡纸，这样就能避免木屋因烟囱温度过高而造成失火的风险。接着再铺设剩余屋顶的部分，像这样的排风口，阿旺还预留了一个。毕竟壁炉会燃烧不充分，从而生成一氧化碳，危害阿旺的人身安全。等到木屋顶的部分铺设完成，阿旺又拿来防水布，均匀的铺在屋顶上方。最后自然是泥土的回填工作。考虑到黄色的沙土显得十分的突兀，于是他又找来许多的苔藓，铺设在屋顶的上方，开始给他的小屋做绿化工作。虽然从后面看起来不太吉利，但生活在这样的天然氧吧中，难免让人感到神清气爽。等到这件事情完成之后，阿旺的肚子也早就已经饿到不行。早在这之前，他就注意到地上有许多的机油菌菇，阿旺也是顺手牵羊收集到了许多。他随即搭好了一个简易的台面，现在就可以准备今天的晚餐。野外的生活就是这么的艰苦，但总有人享受在其中，被荒野的魅力所深深的吸引。吃饱喝足后，阿旺又开始了新的工作。他用买来的保温棉塞满墙壁间的缝隙，防止外面的寒风吹进。把四周所有的墙缝都填充完毕之后，接着他又在墙面上钉上一层塑料纸。这种材质具备很强的保暖性，是野外搭建的必备材料之一。最主要的原因还是非常便宜，可是完成之后的效果并不是那么美观。但好在他之前购买了足够的木板，刚好可以用来当做护墙板使用。完成之后，整个木屋看起来就高端了许多，终于也是可以坐下来好好休息一下。眼看着天气越来越不对劲，阿旺也没有休息太久，他处理出一些等高的木墩，以及之前没用完的木板，快速制作好了一张床铺。虽然没有家里面1米8的席梦思睡起来舒服，但这一张小小的床铺却是阿旺野外生活的精神寄托。森林里有许多大大小小的动物，当然也包含熊瞎子这样危险的邻居。于是阿旺又马不停蹄地开始工作，他麻溜地处理好一些原木，要把庇护所前墙的部分也搭建完成。由于前墙所需的原木比较短，因此搭建起来毫不费力。接着他在原木上砍出凹槽，这样就能安装上他心心念念的小窗了。虽然没有什么实质性的作用，但却给小屋增添了不少的温馨。阿旺也是欣赏了许久。为了方便后续进出，需要先将入户梯挖设出来，而考虑到这种沙土很容易就被雨水冲塌，因此阿旺都有在入户梯的周围用木棍加以阻隔，这样无论日后下多大的雨，入户梯都不会受到任何的影响。满意的他又在旁边铺好这种装饰性的苔藓，让这个小家荣获精灵小屋的称号。他还在地面上铺好一些废弃的原木片。不得不说，阿旺真是把变废为宝玩到了极致，提升了美观性不说，而且还能有效防止尘土带入到家中。阿旺野外的家也是越来越完美，只是还没有打造一个柴棚，因此他只能将木材堆砌在屋檐下面。晚秋的森林已经有了些许的凉意，他在家门前收集了一些桦树皮，这是最好的火引子，然后麻溜的将壁炉点燃，屋顶升起的袅袅炊烟，让这个荒无人烟的森林也有了一些烟火气。阿旺在现实生活中没有太多的社交，因为他害怕与人交流，所以枯燥乏味的荒野生活对于阿旺来说反而是最适合他的生活方式。隔天，西伯利亚的森林迎来冬日的第一场雪，阿旺也在睡梦中被冻醒。当务之急是要将前墙的护墙板也安装好，这样能极大程度的提高庇护所的保温性。有了前面安装护墙板的经验，这让阿旺安装的速度比之前快了许多。只是在窗户这块需要锯掉多余的木板。西伯利亚冬日白昼的时间非常短，等到阿旺完成前墙护墙板的安装后，天色也彻底黑了下来。为了防止壁炉的高温损坏墙板，阿旺都有在摆放壁炉周围的墙体全部钉上隔热棉，最后再把壁炉摆回原来的位置。他还在上面摆放了许多的石头，尽可能多的发挥出壁炉所产生的热量。屋外此时又下起了零星的小雪，让本是寒冷的天气更是雪上加霜。阿旺赶忙将庇护所的大门安装好，
然后用隔热棉塞满门框之间的缝隙，保证大门不会走漏一丁点风声。虽然屋外正在风雪交加，但阿旺的小屋此刻显得是那么的温馨。封闭的空间让屋内很快就暖和了起来。虽然阿旺这个野外的家空间较为狭小，但他却丝毫不在意，仍然对他的野外生活充满热爱。为了好好的犒劳一下自己，阿旺的晚餐是2块上等菲力牛排。好在此时屋外的雪已经小了很多，阿旺劈好了一些柴火，在家门前点起一堆篝火。然后将黄油切入到铁锅里面，待到黄油完全融化，就可以直接把腌制好的牛排放到锅中煎了。野外的条件就是如此的艰苦，但阿旺总是会苦中作乐，一心寻求他内心的真谛，这才是最难能可贵的，也是值得我们大家学习的地方。充足且美好的一天，伴随着温暖的炉火渐渐的结束。时间一转，岁月又积淀了许久，在2年0.6个月后的今天，阿旺又再次来到了这个熟悉的地方，来追寻一下往日的记忆。一切都是熟悉的模样，不同的是屋顶被覆盖了一层厚厚的白雪。他怀着忐忑的心情缓缓将大门打开，熟悉的气息扑鼻而来。没错，这正是家的味道。虽然已经很久没有人居住，但里面依旧十分干净整洁。拍去背包上的积雪，防止打湿室内的实木地板。今年的冬天出奇的冷，冷到家门前的入户梯都堆满了积雪。好在阿旺先前储备了许多的干柴，这样他就不用在这么寒冷的天气下收集柴火。他来到离家不远的地方，从树兄身上薅下来一些桦树皮，将尘封已久的壁炉给点燃。随着柴火的熊熊燃烧，燃烧升起的炊烟也是让这个小家立马有了人间烟火气。不多时，森林又下起了雪，让室外的气温变得更加的寒冷。大概是年久失修的缘故，让寒风可以透过窗户间的缝隙吹到室内。没有办法，他只能冒着风雪将木屋的窗户重新修缮一番。这些有缝隙的地方，他都有用隔热棉加以填充，确保寒风不会乘虚而入。加上还有温暖的壁炉相伴，晚上应该也不会太冷。而考虑到壁炉燃烧不充分会造成一氧化碳窒息的风险，所以必须要在室内装上通风管，这样能源源不断的输送新鲜的氧气，从而保障自己的人身安全。初冬的西伯利亚就已经寒冷到了刺骨的地步，所以冬天对柴火的需求量也是十分的大，因此阿旺不得不收集来更多的原木。他唯一能做的事情就是准备好充足的柴火，能让他顺利的度过这个漫长的冬天。干脆的劈柴声音夹杂着淅淅沥沥的雨雪声，让人感觉到无比的治愈。2个半小时眨眼而过，他也完成了今天的劈柴任务。一部分整齐的码放在屋檐下面，剩下的则是摆放在壁炉的一角处，这样添柴时便能方便许多。他很喜欢这样干净整洁的样子，因为这样自己的心情也会变好。在没有手机的离网生活中，只能通过温度计才能得知室外温度。此时外面已经接近零下10度，寒冷的气温不敢让人在外面多待，但阿旺总是会忍不住多欣赏一眼自己的庇护所。随后他麻溜地回到室内，然后在墙上也钉上了一个温度计。此时温度是人体最舒适的26度。完成后，阿旺用铁丝配合着挂钩，制作出一个简易的晾衣绳，悬挂在壁炉上方，这样就能借助壁炉的热量烘干打湿的手套或者衣物。除此之外，他还在墙壁上钉设了一个置物架，用来收纳平时的瓶瓶罐罐。虽然是一个人生活在野外，但阿旺会十分注重这些生活的小细节，因为只有做到了让自己舒心，哪怕离家乡的距离超过了天涯海角，阿旺也觉得此刻是值得的。大雪的天气让他不用为饮用水发愁，他可以用水壶装一壶干净的白雪，然后放在壁炉上等待烧开即可。不多时，森林又开始下起了鹅毛大雪，在大雪的衬托下，阿旺的新家显得是如此的温馨。而此时此刻，阿旺在温馨的小家中，正在给忙碌一天的自己制作美味的晚餐。虽然烹饪的方式十分的简单，看起来也没有那么让人有食欲，但这对于阿旺来说已经是人间美味了。吃饱喝足后，一股浓浓的困意扑面而来。阿旺将被褥铺设好，然后躺在舒适的大床上。在睡觉之前，他还要看看睡前小说，酝酿一下睡意，直到困意涌上心头，他才依靠着温暖的壁炉，然后慢慢的昏睡过去。